爸爸是这样跟我描述的，他说满山遍野的野百合非常的纯洁，非常的美丽，可是在战争的状况之下，他们的那个粮食其实时有时无，后来呢就以百合为主食，直到他们所有的那官兵要撤退的时候呢，整座岛屿的百合连同他们的那个根茎通都被吃得光光的，整座岛就变成一个秃岛。杨章富1931年出生，祖籍为浙江青田，原本家中务农，却因为抗日抗共战争连年，让他没能念高中，年仅17岁就投入军旅，从此与父母分离。这是家书啦，父亲的最后一封信。最后一封。38年，我在雨山的时候，他还寄给我一封信，我现在还没留到，那个是最后一封信了。他希望我呢能够回去大家聚会一下。1949年，国军一路败退，杨章富随着军队且战且走，后来被编入反共救国军，到了江浙一带的岛屿上展开游击生活。每到一个地方待不到3天，加上食物饮水都相当缺乏，生活十分的艰苦。打游击真的很辛苦了，那个7月份呢，汗流浃背，今天在这个地方要吃一餐，下一餐啊不知道在哪里，大家撤退出来，没有棉被，只有那个稻草哪来啊？大家呢这个是轮流睡觉，就是你睡下半夜，我睡上半夜。出来打游击的时候呢，就是没有东西吃，肚子饿得受不了的时候，只要班上山上的树枝扎下来或是草，甜甜不苦就吃。他有曾经讲过这样，这么样的。到了海岸边没什么东西吃的时候，去海边捞虾皮吃，看到那个虾皮最后就是用吞的，虾皮海草就这样每天吞这些东西。所以我的爸爸到现在他都不吃紫菜虾皮汤，对，就对他来讲已经是一个阴影了。跟着游击队居无定所，杨章富当时就在江浙一带的岛屿到处流窜。他印象最深刻的就是某日部队到了一个小岛叫五红峪，登岛的时候满山遍野的野百合宛如人间仙境，但离开时却成了一座秃岛。刚刚去的时候呢，满山百合花了，满山那个很艳丽啊，那个我记得印象深刻的。结果我们一去的时候啊，一做部队，我们也好几百人嘛，把那个地下百合花通通挖光了，后来人把那煮稀饭吃掉，那个山上的百合花、百合果实就光光的了，就这样子了。哎，所以我们感觉到这个真是坐吃山空了。后来杨章富考上战地通信人员，曾短暂的来到台湾淡水接受训练，结训后又被调回一江山南基岛，从事对共军的情报工作，也多次被派上前线战场。回想起那段日子，几乎每天都是生死交关。那个时候啊，随时都准备牺牲的，凡是假设一缺乏去打游击或者是干什么，我们都交代同事，假如我们这一次不幸了牺牲了，你就跟我叫同事带信回家，告诉他们呢已经牺牲了。他们几次接到军令，比如说明天要反攻哪一个山头，哪一天要去可能要有一个什么样的军事计划，那其实他们都知道，可能就是大家都看不到明天了，所以就会有一些同袍把身边所有的那个家当都拿去典当，即使是一件皮衣、一条皮带等等，那典当就换一口酒喝，喝完之后就觉得可能明天大家也就说再见了。战争的时候，有朋友被枪杀的时候呢，看都不敢看，很痛苦，心里面就要逃。还是要逃，回头看都不敢看。那时候他就谈到这一点，他都还是同袍。
这样子的餐食，他都会讲给我听。1955年，杨璋复随部队移防到离岛吴秋。由于岛上资源极度匮乏，加上常年打仗，经年累月之下，胃病、眼疾接连发生，身体孱弱不堪。因为他那个地方是一个不毛之地嘛，等退潮的时候呢，我们就去那个沿海呀、啊，放那个海底炸弹了、啊，每个士官兵啊，10个指头啊，没有一个完全好的，就苦成这样子了，先令那个病。到那个无穷时候呢，季节的时候呢，就发了。那个原来是在其他的地方带病去的。由于身体不堪负荷，1960年，杨璋复终于转调到台湾生活，从此落地生根，并透过友人介绍认识了太太陈元妹。由于陈元妹是客家人，两人当初结婚时也曾因为省籍的不同遭受到不少异样的眼光。就说你嫁给猪，你好吃懒做，嫁给猪吃馒头不用洗碗筷，会，其实就是这样，瞧不起你。家人有反对？当时当然会反对啦，难免。那后来呢，我就讲给我妈妈听啦，我说嫁给什么人都是命啊，要看我自己的命啊。我假使命好，我嫁给他也是好；我命不好，嫁给台湾人，嫁给我们客家人也是不好。我就想给我父母讲，然后后来我妈妈给我慢慢讲了，他就认为同意了。两人同甘共苦，婚后共育有3名孩子。尽管外界不看好，但一家五口过得幸福美满。如今夫妻俩结离将近60年，谈起丈夫，陈元妹的脸上洋溢着满满的幸福。我就一直陪伴她到现在，我没有分别什么台湾人、大陆人，对，我都没有分别。但是那时候台湾人非常歧视大陆人，我就是想说嫁给他，就希望我这个家能够美满幸福，孩子也乖，哎，就这样就好。迁台后，杨璋复奉调至警总服务，负责通信类和后备军人管理的业务工作。1977年，他以少校职级退伍，为国服务将近30年。自从1949年接到父亲的最后一封信以后，他再也没有家中的半点消息。相隔了将近40年后，1988年，57岁的杨璋复终于踏上返乡之路。在火车站与家人碰面时，双方激动不已。杨先生他的大哥、二哥、大姐、二姐都来了，还有他的那个侄子，侄子被他不认识，当然要经过他的哥哥、嫂嫂介绍。那时候碰到他的大哥，抱到痛哭，哭了很久才停下来，痛哭的话都讲不出来。接回家之后呢，他就去扫墓。在梦前也跪到哭，哭得爬不起来，心痛他们的孝顺父母。当我父母的坟前，我是跪着去趴进去，到那个坟墓之前，真是嚎啕大哭了。哎，现在想起。因为对父母啊没有尽到孝，所以啊心里面心情啊那么沉重。第二次还是第几次去啊，大姐呢就去世了。第三次第四次去，大哥二哥呢都已经去世了，祖先呢都是留下都是下一代。我爸爸是一个很内敛的人，我相信他对于那个家乡的思念，他是一直很深藏在心里的，从来不在孩子面前落泪的爸爸，回到家乡之后他的情绪的释放，我觉得战争的离乱对于一个青年孩子到老还乡
它是一个很漫长很痛苦的过程。爸爸虽然不讲，但是我们可以理会。人生一大半经历战乱，十七岁从军的那一刻起，杨章富就到处漂泊。战争迫使他颠沛流离，也让他明白，再美好的事物遇到战火都可能转瞬即逝。就好像吴鹏宇那满山遍野的野百合，在战争的情形之下，不论你是战胜方或是战败方，都得不到任何的好处。如果可以的话，爸爸一直希望世界是和平的，不要再有战乱。我们对于那个战争的想象，距离真正从战争走出来的人是很远的。现在的这个乌克兰的话，我们是一个借镜，好像38年的那个情况一样的。我们希望啊，这个就是世界和平，你这个是非常非常重要。